豁出去，来宾激情拥吻。以下的情况，可以说话，不可以说话，接吻。啊啊！为什么认定一定可以讲话？因为这样子就是，哎，你接下来要吃什么？谁说？预备 ，camera， 辛苦你了。我说，我说，我说，其实我觉得我在用餐呢。